谓橘生淮南则为橘，生于淮北则为枳。入乡随俗的中国菜在日本受欢迎的程度可称得上是顶流了。然而自新冠疫情在日本蔓延以来，市民外出聚餐、举行大型宴会等餐饮消费迎来自我克制期，日本饮食业因此受到巨大冲击。如何走出困境成了餐饮业必须思考的一道难题。这一次我们就来看一下在日本的中国餐厅是如何面对日本疫情的。这一次我们选择的这家餐厅啊，是位于日本政治经济中心的永田町。由于饭店所处位置在政府机关大楼的地下一层，所以这儿的常客大多数是一些日本的议员、公务员，当然偶尔你的邻桌也可能是日本的首相。来到饭店正值午餐时刻，可以看见所有的桌子上都放着隔板。饭店老板告诉我们，虽然这样看起来非常不美观，但考虑到疫情的风险也是无奈之举。原本这家餐厅中午是以自助餐为主，同样考虑到感染风险，现在改成了单点的套餐。我们也在厨房发现了即使在疫情下依旧对中国料理充满热情的日本厨师。为了响应日本政府的防疫号召，这家餐厅只能选择中午营业，晚上打烊。在我们采访的当天，日本政府表示东京将再次进入紧急事态宣言。刚刚恢复晚餐营业，预定了新鲜食材，却又马上接到了晚餐取消的电话。但是饭店老板告诉记者，即使再多困难，作为中国人也不会轻易放弃，相信一切的困难终将过去。